嗨，大家好，今天又是凉快的一天啊，气温30度不到，应该只有27、8度吧，还是打算在周围稍稍的骑行一圈啊。现在呢是上午10点多钟了，因为今天中午1点来钟，郑钦文在日本东京参加网球比赛，所以呢，我们还是想回来看一下实况转播。因此呢，现在我就准备骑到村外，稍稍的在附近骑一圈就回来。昨天呢，听说这个又有台风从菲律宾那边呢，向着海南岛的方向吹过来，所以这几天呢，海南岛那边，我今天早上看到新闻说，环岛的这些公路啊，那些高铁都已经停运了。当然了，连接湛江、徐闻到海南岛海口的轮渡，包括那种运送火车的轮渡呢，都也停运，这就造成了不少去海南岛或者海南岛要回到这个广东的一些人呢，就会影响到他们的行程，其中也包括到家里的几位亲戚老人啊，他们从北方呢，每年都跟候鸟一样的去到海南岛去过冬。因为据说呢，在北方的东北地区，如果你要在东北地区过冬的话呢，大概一个普通家庭吧，一年要花4000来块钱的取暖费啊。当然，各个家庭你居住的地方、所处的地段，还有你房子大小等等，可能是不太一样的。那总之呢，就是很多在东北生活的老人家，他们宁可呢就花一些钱到更温暖的海南岛啊，到这边来过冬。所以在海南岛呢，你可以看到最多的国内的这个过冬的人呢，就是从北方，尤其是东北那边来的。那些国际人士呢，更多的可能就是俄罗斯了。当然，现在我不太清楚这个疫情以后还有多少外国人跑到海南岛去过冬。那海南岛呢，非常适合过冬的地方，可以下海游泳，只要穿很薄的这种衣服。在那边呢，你如果要求不特别高的话呢，其实还是比较便宜的，可以租到房子。就我听亲戚说，他们租一个别墅的其中一层，就如果你长包的话，大概1年4、5个月，每个月的费用呢就不到1000块钱。
所以呢，这些费用刚好可以抵掉他们在东北老家那边的取暖费，所以大家都会算这个账。海南岛呢，就自然而然的成了平民百姓北方的人换换环境，躲避严寒，享受更多的阳光，而且可以做更多的这个活动锻炼的地方。其实对他们来讲呢，这个是主要的至于什么免不免税，怎么样能够去旅游观光这一点呢，对大家其实利用的并不是很多。现在呢，我已经骑出了启福新村最东头的这扇大门，沿着这条路呢就可以骑向市广路，然后呢还是希望能够转到东一路最终呢还是去走一段丹山河的绿道，沿着丹山河呢向着市桥方向骑一段。所以呢，今天也是一种慢骑的方式看看能不能就是就近的散散心。这个马路上很多人在那里摆卖柑橘，还有江苏大闸蟹。秋天呢，吃螃蟹的季节了，还是有不少人来买的。这个马路不知道为什么停了那么多的车，都是违章的。现在呢，我从市广路左转到东义路上。经过广州加拿大外籍人员子女学校。这个
昨天呢，看 YouTube 上的一个视频，也是我们经常会去看一看的一位在美国的中国人的财务专家，他经常呢就是谈一些跟钱有关的话题。那他昨天讲的呢，就是美国现在平均拥有总的一个资产，当然这个是纯资产包括房产、证券、现金等等，就拥有纯资产的一个中位数呢，超过了100万美金。当然里面有很多的数据，但是讲到这个美国的所谓的有产阶级，他的这个家庭的资产的收入，这个有一个惊人的数字，就是如果你拥有房产和租房子的人相比的话呢，大概差了20倍。那么你想象，有房子的人如果说是平均中位数100万的话，除以20，得出来这个数呢，就是美国那些不买房子的人。而其中呢，在中位数的这个人群里面，35到40岁，当然这些都是读过大学、受过良好教育，也是从事着比较高科技工作为主的这个人群呢，他们的拥有的个人的资产也超过了100万美金，就他们还很年轻，还有很大的一个发展的空间。这就是美国这些年来，它每3年统计一次，就是比起3年以前呢，又有了相当的提升。所以我们中国人有时候会有一些误解，就觉得美国人呢都是比较穷的而且背负着高昂的房贷，剩下的钱呢也就吃光用光。但事实并非如此，因为这个净资产的算法呢，是去掉了你的所有的开销，包括你的房贷只剩下房子的净值，以这个为主。当然更多人呢，他们其实还有很多，就是有很多有价证券股票基金保险投资等等。所以对于一个在美国这样的社会里面，但凡你只要有所投资金融资产的，那么在这个几十年里面都是水涨船高。也就是说，你只要努力存下一些钱的人，然后你呢再把这些钱用于一些投资，在这样的情况底下呢，你都可以跑赢通货膨胀，而且为自己积累一定的财富。那么假如说你运气好，在你退休的时候你把这些增值的资产就卖掉，或者说把它变现一大部分的话呢，每个人都会拥有一个很不错的晚年的生活，最起码在物质上呢能够得到一定的保证。那么也就是说，很多人这种到了退休的时候，他变现的方法呢，就是 downsize， 就是把自己住的大房子呢卖掉。因为事实上呢，年纪大了，管理一个比较大的房子，还要承担很多的费用呢，也划不来。更重要的呢是，美国这个社会一般而言，这个子女跟父母之间，大家成人以后就只会相互主动，就不会坑爹也不会啃爹，就大家呢还是通过自己的劳动来维系自己的生活。这就使得很多退休的老人呢，他们把大的房子卖掉，租一个小的apartment，或者换一个小的房子。在这样的过程当中，他们就可以换出很多的钱来，用于他们的退休晚年的生活我觉得这个也是相当不错的一种转换。那还有很多的退休人员呢，他们好不容易熬到了退休，迎来了人的一生当中最为自由自在，而大部分人呢也不用发愁吃穿，就发愁这些钱的问题。这就使得呢，他们很多人就更愿意过那种到处旅行、到处观光，而其中美国人最喜欢采用的一种方式，
就是买一台房车，租一些房车营地啊，或者呢干脆就开着他的房车满世界的走。就这是一种典型的，也是西方的一种文化，或者说他们的这种社会形态当中形成的一种退休生活。当然最重要的基础就是你要能够存下钱，或者你的资产呢它增值，而且你还必须得把它变现，就是大概是这样的一种情况。那当然这些呢都是普通人大家能够做的事，虽然并不是所有人。还有呢就是你跟你自己的努力程度还有你人生的选择是有关系的。就现在很多的年轻人可能更喜欢自由自在这样的生活啊，比方说他们很多人就不愿意受到这些房贷的影响，可以说走就走，所以他们不买房，只租房。表面上看起来呢没有什么压力啊，但是呢你过了10年、20年、30年以后啊，等到你退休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你跟那些有房这一族呢相比而言啊，你的这个资产就差了一大截。那也就是说你未来的生活晚年的生活可能就不在一个水平线上了。当然孰优孰劣啊，这到底是哪个才是最好的，这个我觉得取决于自己内心吧，就每个人也不能一概而论。现在呢我又骑行在懒塘村里了，因为在这边呢还得要借道去到丹山河绿道。2号018。好，现在呢我就进入到丹山河碧道，就这条丹山河河畔的一条绿色的道路。改没改呀？上面。在满眼的翠绿之间啊，就这么缓缓的骑行。今天还有凉风习习，就这种骑行呢是最为舒畅的。但是这条丹山河，你看左侧这个河底都露了出来。这里呢也会有一些凉亭，让当地人在凉亭下坐着乘凉聊天。这最早的时候我以为是一个小的车站。就这条丹山河绿道啊，你看右侧呢，其实都是村民的一些
他们可以自己自由种植的田地啊，也就是所谓我们所说的自留地吧。但是这个河的左侧啊，里面呢就应该是集体种的吧，种了一些稻田。就右侧这边呢，就是一直有一个摆摊的摊档，把自己种的一些农副产品在这边摆卖。我还是喜欢啊，这种城市边上有这种乡野的气息，经常的可以到这种田园风光之中啊来骑行或者散散步啊。我相信很多人也都喜欢吧。看到右侧这些农民的田地啊，以前都是封闭的，现在他们都纷纷开了一个门，打通就可以出来。我相信以后就会有更多的摊啊，来摆卖他们的一些农产品。好，现在呢，我经过我右边的左边村啊，继续沿着丹山河道向前骑行。前几天呢，我去市桥老街区骑行，去的时候回来的时候啊，都是走的这条道吧。应该是回来的时候啊，去的时候走的是市广路。现在呢，我在东环路上呢。现在呢，我在东环路上掉头，继续去找我想要走的丹山河绿道。就这右侧呢，是一个街心的公园啊，当地人呢还是喜欢参加这种集体的活动，载歌载舞的。在这边的大街小巷，修路呢仍然是一种主旋律啊。
到处都是修修补补。好，再次来到丹山河边的绿道上。前几天呢，去市桥啊，有个叫先锋街道，因为呢那个老旧的街区啊，做了一番的微改造啊，就使得那边呢，相对而言，就使得周围的老百姓啊，有了一个更好的生活环境。当然，既然是微改造呢，也就是对整个街区的结构啊，并没有进行大的调整，或者也没有这样的能力吧。丹中老城区呢，其实就是以这种微改造为主，就像我现在骑行这条丹山河道边上的绿道啊，就是经过了一些微改造，就感觉还是舒服很多的。这里有个琴房，每次到这边听到有人在那边弹琴。现在呢，已经骑出了桥新大街了，已经在市桥地铁站的边上。在桥新大街掉头，我们继续沿着丹山河道骑进去。左侧的这条丹山河的河道其实还是蛮长的，
它是会注入到前面的市桥水道里面去的。今天呢，我没有什么特别的目的地，就是沿着这个丹香河河道一直往下骑。但前面呢是有个分岔的，我也不知道哪一条才走到。总之，可能情况底下呢，就是沿着河往下骑就是。原本呢，我经常是从这条桥上经过，但我今天呢，我就想顺着这条道继续向右侧的河道骑过去。这边呢还有丹桂小桥，我就骑过去看看。新丹山河丹桂小桥，就不太清楚了，这个地方能不能走得通，走过去看看吧。哦，应该还是在河道边上吧。那我们就继续顺着这条河道往前走吧。左前方呢有一个大的体育场如果没搞错，应该就是因公体育场了吧。这边很多小朋友里面都有一个休息。可以装，不可以装门哟。但是我们把钥匙放那里。就现在中学高年级的学生高三的话呢，那真的是没有休息天的，每天都在补课。虽然这边景致马马虎虎但我还贴着这个河道继续往前骑。左侧呢就是一个大的体育场，正好建在这个河道边上。番禺石桥就是真的密密麻麻有很多的水道，可是以前呢没有这种环保概念就是紧贴的河呢都起了楼了，所以这个河道边上呢也很难开辟成为一种绿地公园。那它现在呢稍稍的搞了一下就做了一些栏杆，但是还是会有些小道可以让你沿着这个河道骑行，或者有些地方还可以通车。就这边的这个步道变窄了，勉强的还是沿着河边骑到了这里。
但是对面的就好像不通了。好，现在在鱼山大道上掉了一个头，我们再去看看还能不能沿着丹山河道继续走一段。13连蹦闸，这跑到人家那个单位里面来了啊！这边呢搞了一个蹦闸，然后就不通了。离开了丹山河道，现在来到了环城西路吧。原来我的右侧呢就是西坊大院了，这是一个旧工厂改造的文化创意街区。果然啊，我这已经来到了西坊大院这一片艺术街区了。那我就把这段呢作为我今天随意的4条街道骑行的终点吧。谢谢大家的跟随和观赏，再见，拜拜。